今天我要来分享的是，看见是守护的开始。第一阶段，邂逅。这个数字是什么意思呢？对数学老师来说是30万，对国文老师来说是国中3年课本的字数，对地理老师来说是地球7圈半的长度，对自然老师来说那是光速1秒跑过的距离，对我来说是在巴黎通勤教书10多年的总里程。我是王俊凯，巴黎国中的生物老师。我住在台北市，每天开车2小时往返这座校园。很多人跟我说，俊凯，你疯了吗？跟我同期进来巴黎国中的老师有12个，现在只剩我了。这10几年，我跑完了光速的1秒，但教学的热情从第1秒到第30万公里的这1秒始终如一。我从小就热爱大自然，这份热情引领我从建中生研到台大昆虫到师大生科硕士，一路上我拿到了很多头衔，但其实说穿了，我就是一个从小看虫看到40多岁到现在还在看虫的台北顽童。我的教学理念很单纯，我想把大自然带给我的感动完整的传达给我的学生。在教学的过程中，我也解锁了许多人生成就。我让教育部长拿着我们的蜥蜴，我拍的照片变成了生物课本的封面，也接受了出版社的邀请，解锁了人生出书的成就，也登上过媒体。我们平常看报纸，最讨厌的就是标题写全部都是因为他，没想到有一天那个他会变成我。这个过程中，我也得了许多的奖，有教育局的奖，有教育部的奖，也有环境部的奖。但对我来说，最特别的是在地的巴黎农会在农民节表彰大会上颁给我的奖，这代表了地方对我的肯定。回到教学现场，我们每天跟学生做环保宣导，我们的课纲也结合了环境教育议题，但学生真的有变得比较保护环境吗？我想问大家，图中的动物是什么呢？非洲的大象、南极的企鹅，还有北极熊，这个大家都认识。那大家知道这只是什么动物吗？大多数的人叫不出它的名字。这是我带着学生在校园架设红外线自动相机后看到的学校邻居保育类的白鼻星。学生们惊呼，原来有这么特别的动物住在校园里。我在课堂中问学生能否举出校园的10种动物，常常都只是蚊子、蟑螂、蚂蚁而已。我们不需要到极圈看北极熊才能教环保。如果校园里的白鼻星都保不住，甚至都不认识，谈什么保护地球？所以看见是守护的开始。第二部分我要分享的是巡后校园方舟的生命课堂。在我的课程主轴只有一个，就是亲近大自然，从看见身边的邻居开始。环境保护不需要远征，真正的荒野就在校园的围墙边，这就是校园诺亚方舟的精神。图中的这个字怎么念呢？巴黎的海边住着一位非常特别的邻居，他在地球上生活了 4.5 亿年，比恐龙还要老呢。但是如果你去问巴黎的小朋友，你知道什么是后吗？几乎所有的小朋友都不知道我们身边有这位邻居。因为小后从 0.5 公分长到60公分，这个时间需要15年。因为生活史漫长，加上环境的破坏，这位老邻居后已经快要从巴黎的海边消失了。但是大家知道吗？其实后最大的威胁不是污染，而是被遗忘。所以我们加入了海科馆的后保姆计划，在学校建立了一座后宫，让学生亲手照顾小后，最后在巴黎的左岸进行野放。这份感动不能只有我们知道，所以我们邀请了在地的国小师生来参观后宫。小朋友从怀疑的说这是真的吗，到惊呼哇，它在动耶。凝聚社区共识的第一步我们做到了，但是巴黎真的有后吗？还是巴黎后只是个传说呢？所以我们走出了教室，换上雨鞋，走进巴黎的潮间带，结果真的发现到了小后。行动的第一步是科学，我们不只用眼睛看，我们还用数据说话。这是海保署的巡后任务资料库，我们发现后
立刻进行记录并上传，这成了巴黎后的第一笔正式科学记录。我们填补了国家资料库在巴黎的空白。而且这不是一次性的调查哦，国立海洋科技博物馆还主动邀请我们成为长期的合作伙伴。未来每一季，我们都会以科学的方式进行后的栖地监测。我们是真正的巴黎公民科学家。除此之外，我们的课程还体验了巴黎传统且永续的坎沟语法。听老渔民说，以前满满都是渔获的故事。巴黎的地名顶谷和下谷，正是因为中间可以千谷，因此后不只是一种特别的活化石，更是巴黎学子连接土地的桥梁。学生们不只学习生物知识，更学会关心土地与环境。因为我们相信，今天如何对待其他生命，就是在写下人类自己的未来。第3阶段是守候，从课堂出发，改变世界。在调查的过程中，我们除了看到生物，但更多的是各种垃圾。所以我们携手合作巴黎的在地企业九圣旗帜，一起加入守候行动。我们师生与企业员工，还有巴黎的小学，一起前进巴黎北堤湿地，也就是后的家，进行大规模的净滩行动。那天风很大，垃圾很多，但我们清出的不只是废弃物，而是后未来的生存空间。我们从认识了解到实际的付出行动守护，我们想把后的故事说给更多人听，从接收知识到传递知识。因此我们走出校园，在科教馆举办的台湾科学节摆摊，更直接到巴黎左岸的栖地与民众进行导览解说。原来真的几乎没有人知道这里有后，更别说怎么保护它们了。我们还亲手绘制守候巴黎绘本，还正式申请了 ISBN 以及 GPN， 它是一本正式的出版品了。我们还在背面附上我们录制的有声书，提供更多元方便的推广方式。接下来我们开放全台的老师申请，反应非常热烈。目前全台湾已经有15个县市110所学校向我们进行申请，守候阵线俨然成型。从整个台湾西半部栖地一路延伸至关键栖地离岛的金门与澎湖，守候巴黎不再只是巴黎的事，而是正慢慢的织成一张守候台湾的环境教育网络。我们还带着绘本到巴黎的幼儿园，让大哥哥大姐姐念故事给小朋友们听，还将绘本送给全台仅存的后壳炒面店家，老板非常开心，事后还回馈有很多客人买面等候时进行翻阅呢。如果让饕客们在品尝古早味的同时，能多认识后，甚至多了一份保育的心，那该有多好。可是我们的力量有限，跑不了那么多地方怎么办？那就让声音与文字帮我们跑。我们投稿了国语日报，也接受了广播节目的采访，我们还录制了 Podcast 的有声书。我们的节目《生物老师聊自然》传播到121个国家，有65万的收听数，在全台湾 Podcast 的排名最高曾经来到第4名。我们还把后的影片放在 FB， 结果竟然有125万次的浏览。许多人惊讶地表示，原来巴黎居然有后的存在。然而留言区也有一些沉重的质疑，被人遗忘才能好好生活，结果被你上网公开，po文就是毁灭，你是不合格的老师。我想试着让大家想想左岸的真实面貌，这里常年蝉联国旅的热门景点，每到周末沙滩上有成千上万的游客。然而有趣的是，即使游客人山人海，大家却几乎不知道脚下有后的存在。这些小生命生性隐蔽，加上他们的核心栖地，一般的游客想进也进不去。对这一类小生物而言，最重要的是生态环境的健康。如果被遗忘了，这片泥滩地哪天因为工程或开发悄悄被填平，大众可能连发出叹息的机会都没有了。记得吗？后最大的威胁不是污染，而是被遗忘。因此我始终觉得，与其让他们在无人知晓中消失，不如试着让大家看见他们的韧性。当更多人知道这边有一群古老的邻居，这份看见才能转化为温柔的力量，让大家路过这片海岸时升起一份对土地的敬意。
国际自然保育联盟 IUCN 的保育3大目标。第一个是物种生活史的栖地需求，我们要深入了解这些生物从幼年到成年各个生命阶段所依赖的生存环境，像是后长大以后虽然在海中，可是小时候其实是在潮间带的。第二个是栖地营造，动手进行栖地的富裕与生态环境的打造，例如进行净滩。最后是民众的教育及参与，让在地的大众和社区一起加入保育行动，走入生活。真正的守护，关键不在于隐瞒，而在维护栖地的健康。看见是守护的开始。所以我想跟大家分享，能够改变世界的课堂不在国外，就在大家每天走进去的那个班级。这10几年来，我已经开了光速疫苗，下一个目标是地球到月球的38万公里。在这趟旅程中，身体不累，但是心有时会累。面对整个大环境的不友善，我也会无力，也会充满挫折。明年我借调到教育局的新北市护海中心，即将面对新的挑战，但是还是会在这条环教路上继续朝着月球开下去。虽然我不在巴黎了，但我仍盼望着每一位邻居都能被看见，而这份看见的能力，我已经交给孩子们了。最后，我想跟大家分享吴明益《蝶道》中的一句话：当我指出一只华丽的蝴蝶给他们看时，有时候不是为了告诉他们蝴蝶的名字，或是传递什么知识，或是保育观念，而是我想要看到孩子们看到一种生命时，眼底放射出来微微战斗的光。没有了那些光，这个世界可能会一点一点的逐渐失温而暗淡下去。趁着还有光，请趁着还有光。下次大家回到学校，请别急着走进办公室，请为自己停下20秒，看看墙角那些微小的生命，看见他们，我们的守护就开始了。我是王俊凯，谢谢大家。